换了最后一手啊，把大鳄鱼给送上班位了，上一局的 MVP 获得英雄。而滔博这边朱妹我觉得可以继续 ban，但这局 IG 可以考虑哦，这边的刀妹，那放了猪妹出来，那这样的话我觉得萨拉斯也在外面，萨拉斯看看 IG 这边怎么考虑。是因为以三个英雄来说，你是拿一个，对方可以拿两个的，如果滔博没有在前两手去拿一抢猪妹吧，一抢猪妹是现在最稳定的一个点，起码因为猪妹这个英雄他本身天生就稳定。哎，我觉得猪妹打酒桶这个就不利，就是上一局我的 BP 会是，就如果我是 IG 的这个教练的话，我会是三手，如果对方不变猪妹，那我就猪妹酒桶都开，但是如果这个对位不见了，那酒桶我会按掉滔博的英雄，但是你当然没有蓝色方四手可以再按一个酒桶。拉克斯还是要选，那要不要继续拉克斯酒桶？我觉得塞拉斯可以考虑拿下来啊，塞拉斯这一英雄虽然说过滔博用的比较少，但我觉得在九点这个版本强还是强势。哦，拿杰斯那就是让你就你塞拉斯我杰斯跟着你这条线打，嗯，这也是可以的思路。但是杰斯现在其实前面没那么强了，但他这个英雄其实就他对线的时候还是一个优势线，就是他没有打穿这个线的能力了。机制问题啊，主要还是因为机制问题，这个杰斯的机制太强了。 IG 这边接受挑战，啊，50%的一个杰斯未来守护者，就是现在你摇呗，那你摇我反正不管哪里跟到天涯海角啊，你哪怕真的去下路打 AD 的核心位，我都跟你走过去。是 ，IG 这边第三手要给 Jacky 拿卡莎，现在的 IG 还没有尝试过一个转换，就是给到 Jacky 打这种前期的线上英雄。哎，对，因为他们最前期的是拿琴女。啊，有这个琴女的一个组合，就是你说最前期的他是不是拿琴女？常规 AD 没有往前期拿，都是卡莎、西维尔、维恩这么拿的。这一局我反正觉得滔博酒桶当然是熊熊上一把打得非常的好嘛，但是以阵型上面来说，奥拉夫其实是为哦，奥拉夫被变了，没有，奥拉夫被变了。对，我能理解，就是因为前期跟杰斯这种压线狂魔更能做到事情吧，但是我觉得，而且塞拉斯啊，就酒桶其实遇到塞拉斯会被偷大，对，但是奥拉夫的大你偷呗，嗯，对塞拉斯来说，这个奥拉夫的大的价值就很低。先搬了卡莎最喜欢的泰坦，然后又搬了反手一个洛。啊，反手一个侠啊，一个侠，对，就是因为光辉嘛，所以两边都是，一边是有辅助，一边是有 AD。哎，你说要不要搬个莫甘娜？你说卡莎加莫甘娜吗？还是就是卡莎加莫甘娜呀？就他为了搞你拉克斯这个。我觉得这个对线还行，其实还行。现在看右边的英雄吧，主要是滔博这边应该是先考虑自己的 AD 啊，搬了司机，这个也是因为在赛之前在打 EDG 那场也使用了嘛，而且这个英雄他作为一个近战，他跟猪妹的配合是很无间的，两个人都是巨多控制。变了司机加上这个泰坦的话，我觉得滔博第四手他应该是要选 AD 的，那就可能都不考虑威恩，因为如果他留康特位的话，对方不会去敢选赛恩，因为对手如果 IG 是拿一个赛恩加猪妹，后面被滔博补威恩，那他就会很难受。伊泽瑞尔加这个是比较好的，是伊泽瑞尔应该是最好的选择。滔博这把双人组就是发育了，因为还在考虑。我觉得拿伊泽瑞尔跟杰斯和拉克斯组成三 poke 体系，然后酒桶做反手，不是非常优秀的一个选择吗？他选择是留康特位了，那这样最后先把吸血鬼拿下来。也是很有自信啊，这个吸血鬼拿的，这是自己红方先亮上中，就是对他在考量，就是因为传统思路还是说的他选 AD 然后留一个 counter， 但是他现在考虑就是说对方会拿什么英雄来打我吸血鬼，对吧？ Nico 没了，瑞兹没了，这个是好的选择，这个非常好，因为自古以来 RE 就是很克制吸血鬼的。那最后看看辅助位怎么走，大家这已经俨然成型一个四保一的阵容，要不拿塔姆得了。塔姆下路发育啊，其实卡尔玛也能打辅助啊，所以他可以摆一个上中，我觉得卡尔玛去辅助会更好。这样就是下路卡尔玛加，我是觉得因为卡尔玛单打吸血鬼也好打，哎，但是就是这个点我会认为说他补一个战士，就是他发挥他的手抢蓝色方的价值，就是青钢影加猪妹，哎，这个阵容拿出来，那吸血鬼你这局对局有压力了。就是你对局上面杰斯要打塞拉斯嘛，所以吸血鬼大概率要对位到的是这个青钢影。
哎，还没有换，但是中路新钢影有出过，但我觉得 IG 不会这么玩。对，应该是青钢影无论如何都要去找吸血鬼这条线，就跟我刚刚分析的一样嘛。对，杰斯无论如何肯定是去找是塞拉斯这条线。那我觉得选完人，我们看一下这场。我会觉得 IG 这把的阵容相比于上一局来说要稳定的多，会好很多，但是依然节奏在前面是掌握在右边手里的。这一局节奏吗？我是觉得中野啊，就尤其是中野，这一局其实是我会认为才是我今天来到解说这场比赛前先期待的第一局，就是是正常的 Knight 跟熊熊的这种英雄选用，就是 Knight 这一局就有很多做事的能力，毕竟他是一个节奏。对，然后因为熊熊也拿到了上一局发挥很出的酒桶嘛，所以我是觉得右边这个中野还是更好，更能打在前面。但是 IG 这局比起上一局做出的最大改变是这个阵容现在容错率非常高，而且他上六以后猪妹啊，这在中路跟上路其实都有很多的发挥空间。所以这一局其实我觉得有趣的点就是这一局其实回到那个我们一开始 BO3 前的那个主题，就是 Vogue 要扛住压力，因为这一把 IG 他炸掉跟上一把同样的劣势的，我觉得能想到的最有可能的剧本是什么？是中路杰斯对线塞拉斯，这个直接打穿嘛，就单线打穿嘛，而且看看带不带点燃吧。其实杰斯如果单线带点燃，在极其自信的情况下，单线带点燃是能杀的，就是是有机会单杀塞拉斯的。所以要看看 Knight 这把的一个杰斯发挥了。而另外一个点就是卡尔玛现在其实在 9.12 已经成为了我们所谓的新的无敌摇摆人爸爸，他现在是四路摇摆啊，除了就昨天Fnatic 的 Reckless 使用了卡尔玛走 AD 位战胜了 G2， 而且是暴打，打不了野这英雄。现在我就跟大家说，我跟你说打野啊，之前 Diamond 还真的在俄罗斯联赛玩过卡尔玛打野，当然不是这个版本了。是，就是我还是跟大家说，就最推荐大家玩的是上单偷钱卡尔玛打近战。先出兵权啊！9.12可以说是卡尔玛的时代了，新的六大摇摆人之一，就是新登基的这个无敌摇摆人。是，在 LCK 现在是只放了一场，剩下全部吃 ban， 在9.12版本，所以 LPO 进到9.12之前，我们也看到了 IG 选用这个英雄，在 OP 点击率上现在跟光辉是两大辅助一姐。然后他上单现在胜率第三，你找谁说理去这个英雄？哎，锦鲤先拿出来。哎，这个征服者点火杰斯，这是对线，如果打得特别好，肯定能杀的。是在 KI 上校的曲线上面啊，滔博前面是小小的领先，一度的一个平线。他的思路是什么呀？他的思路是右边吸血鬼加西维尔，这还不强吗？就大概是这个意思吧，我感觉，对吧？所以后面给了个接近60%的。但我其实觉得后期这边左边其实是差不多的呀。你要想先手拳的问题啊，就左边的先手拳很强，兄弟。牙嘞，兄弟。莫非今天我们有自拍的机会了？别搞，别搞，别搞，怎么回事？很慌。上来好像看到杰斯只是 Q 了一下，这个电磁脉冲太威力太高了。萨拉斯还没溜呢呀，关键是萨拉斯还不能偷技能呢，别吓我呀！我偷了以后怎么？炮打不出来，这就很尴尬了，对吧？应该不至于，杰斯跟塞拉斯是老对手了呀。现在这没有偷大招的可能啊！我们看看怎么回事，到宝蓝这边啊，好、那可能是硬件问题。哎，如果是硬件问题就轻松了，那就 OK， 完全 OK。只要不跟我时空裂隙扯到，只要不是游戏内部错误，我们的技术团队跟这个硬件现在非常成熟，都有这个备用外设。对，而且选手的这个外设都是给你准备两套的，而且就是怕就算是主机出问题，专业的 LPO 赛直接给你换。哎、这 Alienware 外星人给你闹着玩的吧？宇宙利器成就未来，对吧？瞬间给你就换好了。那这样应该暂停的时间不会太长吧？我不知道啊，等一等导播吧。是，那进游戏之前聊一下，就是。左边 IG 这个阵容其实挺像，就是除去中路的塞拉斯哦，他换成一个刀妹，以及 AD 位上面不同，其实他挺像今天大家如果有看四点进行的 SKT 对格里芬的那场比赛，格里芬的SKT 的蓝色方阵容 SKT 那场，就是 SKT 那场决策出现了比较大的失误吧。其实那场我是在来之前看了，然后一度我认为 SKT 优势都挺大的了。因为你如果说上单有一个英雄 LPL 也要重视，但鳄鱼我觉得两边的联赛，其实或者说
包含欧美联赛，这个英雄鳄鱼上周摇他也是新的摇摆人，对吧？另外就是青钢影这个英雄，我觉得回到了上路地位，主要还是猪妹的优先级现在每个赛区都被提到了一个，就是 T1 中的 T1。 好，导播给了我们最新的消息，宝蓝同学这边设备出现了一点小小的问题，那轻松对吧？没有问题，我觉得设备很快就可以进行调试好，或者说更换新的，这都不打紧。今天可能没有跟大家聊人生的一个机会了。哎呀，没事，我相信各位观众其实还是希望能够看到精彩的比赛，流畅的进行。尤其这两个队伍的一个焦点，对吧？上一把我觉得在滔博的一个 BP 上面做了很好的设计，但这一局我觉得 IP 阵容也有很大的一个发挥空间，而且。有趣的点就是在于下路的对线啊，卡尔玛辅助回到，就之前玩卡尔玛辅助我记得比较多的只有小明， 对小明玩的，因为 RNG 那会儿中下的卡尔玛摇的厉害，哎你看瞬间回来，是的，对不对？跟另外两个在这一坐坐一天的人相比，人家在听着呢，没有，他刚下班，现在开车回家的路上。你因为阿摩不能安排你就这样吗？那瓦导可是他正在回家的路上，我估计他应该是现在开车不能看直播，是人家回家，希望他不要看回放吧，会被微博艾特的，管哥。不会的，不会的，我们的观众都是很好的。哎，拉上来打一套很漂亮，打了一个二级三 S 连招，就是 EW 的这套，通过一个双段突进，瞬间是拉近距离。是，前面的换血已经是占优了，现在可以看到 Knight 身上的三层的这个腐败药水是已经喝光了。而且你别说 Knight 这局，他因为没 TP 嘛，他前面。这个如果第一波被先打回家是比较伤的啊，他就要叫打野过来帮忙拖、哎、要不然要亏经验的。对，中路亏经验可是大事，中上两条线最怕就是亏经验然后被抢六级。嗯，当然塞拉斯这个英雄抢六还是要看对手上来，哎呦短一寸没勾到，但是精准礼仪的第一脚跟战术合导，哇、哦、三六九心也大呀，攒有看到一个红怒 Q， 对，攒一个红怒鲜血转换就嘬了一口，刚才德晒那个精准礼仪没有打出真实伤害那一下，确实两个人玩的就是心跳。猪妹来了，上路又钩锁勾了一下，我刚才看到小地图移动了一下，但是没能够勾晕人，回身再被三六九戳一口，三六九这边也是打出自己的风旗，但是下路又来了拉克斯的 Q， 来看一下先交一个很危险 Q， 一闪回身 Jack Love 交治疗，不走了，不走了，不走了，交闪对方会跟闪的，这个位置确实没有机会了。说好的那一波来的稍微晚了一点点，比起上一局，而且这波上路越三六九，三六九有三级，有血池，有闪现啊，勾锁过来，等了一下，但是没有被这个晕眩打住，闪现精准礼仪第二段。这波冷帅做的对，因为他要让猪妹先扛打，如果他一过去，然后先踢到，然后血池有交出来的话，那冷帅会没有后续跟伤害的一个机会。是，所以他是一在等在这个塔上面，然后让。血池先交完以后，猪妹扛了这下防御塔以后，交完闪现的三六九是必死。这波上野的一个月塔处理是到位的，嗯，细节都拉满，没有任何问题。而且作为吸血鬼，你前面其实被月是没办法的，是，就大家千万不要觉得这东西有血池就不好，就不是的。主要他前面身板脆啊，而且没有反制能力，他下就不像什么鳄鱼还晕你一下。你没有控啊，你有控才能具备什么换人的能力。哎呀，这回去又被多踹一脚。我们说前期防越塔的英雄啊，有三种属性，一个是他能被无法选定，对吧？你说大树有 W 技能这种，另外一个选定他可以高速清兵，比如说船长有桶子，另外一个就是他有晕，他有很强的强控，可以把一个人控在塔下吃防越塔的伤害。但是吸血鬼这三个都不具备。这波酒桶的位置蹲了很久，但是被宝蓝看见了，被宝蓝看见了，拼了信号，酒桶也是赶紧往对方 F 六做个视野之后赶紧走。宝蓝也成为了一个我们现在可以说是老将了，好像也不能说是老将，但是确实是 IG 里面的一个老大哥啊。这波位置很到位，他知道下路这波死了，然后酒桶可能会到红区往中路给一点压力，他先往中靠，这波是有可能辅助跟打野过来去协防一下 Forge。 哦，这德晒打得太凶了，德晒的每一个钩锁都是进攻钩锁，那这样可能会出事啊。在一会儿酒桶来的情况下，下路老朱又来了，点燃先挂给拉克斯，反正就杀你辅助，但是 Loke 这边在换人，护盾一交回旋阵打出闪现，而且正面的塞拉斯也来了，侧面的话先把 Loke 收掉，奔这边的血量还可以，但是猪妹在粘他链子牵着他奔这边，哎，一个 W 回来，还有一百多点血，差一下普攻拿下人头，但上路应该是也能换到，两边这前期节奏打的是你来我往啊，是的，这一波。我们先看一下 Forge 回来以后又跟 Knight 打一个照面，就有余震这一波，这一波一炮没有打到以后，锤形再上来，这个伤害就不足以把 Forge 给击杀。是，
但是这一波讲道理，我觉得惹下有点没必要，因为这他刚刚压都是正常的，因为下路死了嘛，就酒桶出现，然后中路卡尔玛又看到了中路再一个一，强路没有撸到的话，那您就不太好跟上，偷了一个杰斯，有个加速墙给猪妹加一下速，这波猪跟上来以后能不能减速到？减速到的话，奈特感觉有点难走，闪现已经交过了。破局最后拿下了人头，这一把您在前面六分钟啊，四颗人头里面打出了三个助攻。Force 这个塞拉斯玩的也非常溜，活灵活现啊，虽然是被闪现拉灰拉开距离的是走位躲掉了强弩，但是立刻偷了杰斯的炮形态，用一套杰斯自己的连招把杰斯击杀了。是，虽然我们说奇人之道对于杰斯来说不是一个那么有效果，但是在对的时机使用啊，这波主要也是他的一技能，最重要的是给了猪妹一个加速。对的，而且现在中路两个人头出到这个装备，他的单线压力就非常小了。是，这两个人头就是给他直接带上一个护臂啊，这护臂就是奈特，你现在就算刚刚那种一炮炮形态锤形态的连招中了，伤害可能都会欠缺。嗯，他这护臂出的早，他是先出的护臂才出的可以枪，他现在应该已经叠了一定的护甲和魔抗了，和这个魔 AP 了。上路吸血鬼的线没办法，因为对方已经出到了提亚马特，那369只能是考验吸血鬼塔刀的时候了。吸血鬼这个英雄塔刀其实还是挺难的。下半部因为两边打野都有来 AD， 各拿一颗人头，可以算现在是一个均势，而 JKLOV 是做了一个萃取来加强自己的一个装备的一个成型速度，大家可以注意一个这个小细节。另外就是上半部的地图我觉得 IG 现在是拥有领先的。嗯，再踢上去触发自适应护盾，免费换一波血。金刚影真的最强的还是因为他踢上来能够先触发一个护盾跟你换血嘛。是，这适应性防御在前期的对线看吧，就是他对线不能算是顶级的那种强线英雄，但是对抗这种吸血鬼上面来说当然还是优势。那比吸血鬼对线弱的英雄几乎不太好找。不太好找，就可能赛恩这种英雄如果打得好，吃技能吃血鬼吃得多都有机会被逼技能的。对啊，但是通常还是打赛恩这种比较笨重的坦克，那吸血鬼有些时候可以带个偷钱出来加速发育。之前那个很过分的就是那种带偷钱打赛恩或者打什么奥恩什么这种。设计师说了好了，北美设计师说奥恩现在 AD 系数变高，可以出黑切了，兄弟们可以。然后他自己还能升级黑切，黑切是他能进化的装备之一。是的，这个位置隔墙的眼位已经看到了宁，但是现在酒桶是很难过来帮他的，因为这个一旦被对方先手其中一人七钢影的一个大招做出去，有可能先被秒。所以酒桶这把能做事的路线就少很多了，上中不好做事，他必须要避其锋芒。这个时间他还是抓下最有机会，但是现在下一波进攻团因为第一条风龙下路军事的情况下，这条风龙滔博有推线权，那他可以拿一下，因为也是卡一个十分钟之前，因为接下来 IG 应该会选择去对这个峡谷先锋进行一个比较大的布局，敲三下打一套偷了，感觉要被单杀了。哇，这我没办法，探索者护臂的力量。是，上路这边越塔吸血鬼是回了一点血，红怒作一下，但这边的兵线青钢影要送过来了，钩锁没有血池了，坐住直接是摁死在塔下，没有操作空间了。因为这一波其实 IG 应该从双人组推完线的一个取措就能知道369是孤立无援，因为酒桶大概率去下路拿风龙了。是，就这一波的阵亡跟上一波惹帅在上路的阵亡都是属于典型的这种上路没有及时的去撤退，就是已经是被包围了，那就是必死的局面，只能去看看有没有换人头或者是拖延时间的一个机会。但中路这把对滔博来讲不应该，是你有点火但我有护臂是吧，不应该打成这样。是，这把 Forge 的发挥非常出色啊，对吧？可能在韩国的 Lucky 看到也是安乐很多心。是，上路先是钩锁，已经把血池提前一步给打出来了。那宁也是丝毫不犹豫啊，这时候想退了，但是宁猪妹不轻易的让你过这一关。我大招甩得很准，这波369的闪现没有去规避一下，闪现规避也很难，他往右边闪。我在想他有没有可能撑到血池好？太难了。太难了，因为下一波兵线进来的兵线还是大量兵线，有炮车，主要他的操作空间太少。主要是青钢影这大招不会给他操作空间的。就如果他能撑到血池好的话，标准操作是什么？是大扑小兵，然后给就是给血给血池一。如果兵线清完，那对方就有可能会被劝退。下路组合提前换上这个位置，滔博的选择，我感觉就 IG 这波反应有点慢。滔博的选择太聪明了，滔博这波是
把下路之前唯一有一点优势的下路的优势给吐出去，来换一个下路前锋。因为这波的换线造成的影响肯定是 Jack Love 能够很爽的发育一小段时间，并且吃到路层，但是这样可以让上路来拿下路前锋，中路这边过来拉到，再来一套偷一个杰斯大回身 EQ 空了，点一下。就滔博这种打法是什么？是他其实最大量拿到经济的人会是这个西维尔，就是 Loken。你看，杜城好像都是不是给他单吃啊？现在已经进入到了就是等西维尔先肥，然后中期清线的这个阶段了。因为上中的劣势就很大、哦，比较大，跟上一局的 IG 是比较像的。哎，这个杰斯还上来，又勾到了，有闪现的，闪现给鞭子再、啊、锤走之后，闪现躲了朱妹大，这波是换到了您的一个闪现，游戏再一次暂停了，暂停了。这波 ER 没接到，哎，杰斯没有水银靴，他有点出韧性吗？有可有，应该是会点韧性，有可能 我觉得是点韧性，因为你说因为攻速收益低，攻速杰斯肯定是不会点的，吸血感觉也没必要，然后应该是点的韧性、啊、那这样是这个不一定接得到的，因为确实你刚刚看到那个一技能的那一秒晕眩，一秒冰冻啊，时长是感觉比较短，好像还是蓝哥这边这个外设有点问题，我看技术人员也是赶紧在确认啊，对，也不知道是什么问题，下路的对线这把不在对线时间，所以这个暂停应该也是排查一下设备可以解决。那这一波我会认为就进到我们看回放之前会说 IG 比较可惜的就是这上中也都是一劣势，你说也算是一个小军事好了，但这个峡谷旋风拱手让给滔博，我觉得还是 IG 没有做好，对对、哎、是，而且我觉得还是要说是滔博这波反应得非常快啊，因为 TP 存在于 AD 两边的召唤师技能的一个差异，但是问题点是就我觉得刚刚 IG 的战斗能力是我四个人就是我卡尔玛先靠的话，因为典型你看 LCK 我们会说是典型的这种、可以说是 SOP 式的联赛，但所有的队伍基本上你看 LCK 的比赛一定是八分钟到九分钟那个时间段辅助就上来了，下路就是两个 AD 单独对线，然后再看 AD 大概率是带个 TP 要不要踢过来支援这波上半部的峡谷旋风团，但这波峡谷旋风团其实滔博是没有付出太多的东西去拿的，对，就仅仅是下路让卡莎免费的换到了一些经济嘛，但自己在上路也用峡谷旋风撞到了镀层给西维尔，但是现在这个局势打下去到中期的话IG 还是比较好处理，因为他们的开团太生猛了。如果中路这波能杀到杰斯，那我觉得放掉这个峡谷旋风后续的影响对于滔博来说可能不赚的原因是中塔我还没有确定小地图上面有多少人可以，就如果杰斯死了下路兵中路的兵线进来的那一波中路外塔如果被点掉很多血的话，那这波他靠峡谷旋风散回三条线去收线的一个时间点被 IG 找到反击机会的话，那这波滔博就不赚，因为上路其实杜城钱全部给到了西维尔，对吧？给到了 Loken， 但是中路如果杰斯再死一次，这个杰斯零杠三了，就很大很大的机会。你看到这把其实没什么声音吧？甚至有机会拿一下我们 LPL 的生涯首个 MVP。会不会讲得太早了？有点早，但是无论如何，这把至少从目前暂停之前情况来看 ，Forge 的发挥是非常出色的。他最大的贡献还是前面支援拿到人头之后。单杀了一次这个杰斯啊，这个是塞拉斯对杰斯的对线，我们很难想到的。是，而且他就是前面还有点担心，就是会不会被杰斯给压制，对吧？毕竟就是自己对于 LPL 的观众来说，就是以及他自己，你从他上次的麦克风表现，以及他现在在场上的，就他上一场打完 BO3 打 EDG 那场打满了嘛，后面有很多的表情包，观众们可能也看到，就是紧张是写在脸上。我觉得大家一定能理解这种情况，是就是突然有一天。跟你说你要上场跟一队的四个选手打比赛，今天跟今天的 Guri 一样，跟 SKT 那个替补一样、啊、你替补的是一个冠军中单，而且你的对手是 Chovy， 就一个 Chovy 一个 Knight， 就是联赛里面的新秀中单，这种压力不是一般人啊、哦、他还要再让这个实现，因为下路的防御塔没什么压力，勾索上来一闪踢盾上，哇，闪现做大漂亮没了，这波应该是单杀了，可是非常精彩，这 R 技能，而且下路的话能不能杀掉毒秒的 W 空了，但猪妹补上了伤害，但是防御塔已经加温到极高的伤害，导致是换掉了猪妹。不过上路那波 Loken 自己贪心了，因为他明显可以在上一波推掉这个一塔的情况下，他选择再放一波兵线进塔，
完全没有想到是德赛在极远的距离愿意叫一闪过来直接跟他摊了摊了。而且光辉刚其实是协防中了，因为杰斯没有死嘛，我们刚刚聊了那个 IG 可能挤中的那个问题，现在上路的 Loken 死了，那 IG 有一波挤上的一个机会。哦，一闪炸，但两个人的目标不同啊，是一个想杀宝来，宝来的闪现很快躲过光辉的一个 Q 技能， Loken 已经是开大招赶过来，而且还带了369 369这波吸血鬼是 TP 上来的，那这两个人可能都得交代掉。德赛打了一个适应性防御的魔法护盾，但没有办法撑住，杰斯过来一炮，但是九种的伤害先于这一炮，熊熊是拿下了宝蓝的人头。这奈特过来啥也没蹭到，是，但是你又可以看到，就跟上一局一样，滔博这个两场的一个支援速度太快了。但这两个 TP 发挥到位了，他这个西菲尔，对，他这个西菲尔 TP 其实 IG 是完全没考虑到的，我觉得就后续去想，就主要还是因为这杜城的诱惑，因为14分钟前刚刚有一分钟，所以惹帅杀完Loken 其实已经大赚特赚，对吧？那卡尔玛这时候其实靠上都没有必要，他往中站，就是这波宝蓝上来，就是宝蓝人还是好，对吧？就我们宝蓝哥就上来，惹帅想点塔支持杜城，那上来以后就被对方这样交两个 TP 过来包，真的没有操作空间了。是，这个位置对滔博来讲，人头也给到了很重要的西维尔手里，是一个终结的人头，镜头也是给到了小镜头啊，给到了 IG 在下路 JK Love 这段时间，因为下路刚刚首线的369是先被猪妹击杀换掉以后去上路 TP 支援，下路防御塔被点掉了。嗯 ，IG 还是拥有前15分钟一个3000块左右的经济领先，而且这条风龙来看一下，在西维尔出现在上路的情况下 ，IG 应该是可以直接开打并且拿掉的。IG 就是赶紧刷完，赶紧升下一条的龙啊！滔博在上路是有赚到50%的镀层，因为靠着峡谷先锋，这也是我觉得 IG 可能没有把经济差面进一步拉到非常大的一个原因。哦，又是风龙，又是风龙 ，IG 不开心。三风起手是上一把，为什么二三条是屠活？这完全都是峡谷之神的命运捉弄。两边的 AD 都吃到了非常多的镀层，从镀层上面都是赚了800块钱，所以大家应该有感觉到，有自从镀层加入以后，其实 AD 的三件套的一个成型形状比以往的版本快很多，尤其是当你有意识的把这个镀层给 AD 吃的情况下，那是这样的。那当然是最后大家其实你看到往往还是给 AD 吃，就是现在 AD 就是带 TP 换上来峡谷先锋拿，以前有一段时间春季赛我们会给上单，对吧？就是上单跟打野吃，现在大部分给 AD 还是因为什么位置的英雄天生的设计就是跟装备的成长曲线是最符合的，就是 ADC。 嗯，射手类英雄吧。那为什么会有 EU 流所谓的辅助跟着一个需要发育，以前最早的时候 S1 的时候射手是走在中路的，对，但他没有装备的时候这个英雄这个就不强，对吧？这个位置是不强的，就一级团是巅峰，再来就是一个发育周期，是，再来就是那个当时买一个吸血鬼结账，然后哦，当时还有一个神器叫做灯笼，对吧？你买一个这个东西好了，你下一次回家可能就是直接有钱再买下一件大件的时候，只要能推兵线，当时上单提莫能火就全靠着这个灯笼啊。但是说回来，现在因为中塔迟迟推不掉，所以 IG 在进攻上不是能打得非常舒服，还是要尽可能的集中兵力来把这个中塔推掉。而对滔博来讲，现在分线的防守，尤其是青钢影这条线给的单线压力也比较吃紧。但还行的点是 IG 这一把在边线有优，就跟上一把的滔博一样，他边线有优的时候，他在野区的先手能力，就是只要惹帅能动，在野区游荡的滔博队员就会非常非常的担心，因为青钢影的先手是这个游戏里面我觉得数就他说第二，谁敢跟他在前面说第一，最无解的先手之一吧。是，你说什么塞恩在野区里面还要看这个开车的技术，皇子还怕你交闪，是，青钢影就是ER不讲道理。对，当然闪现这把就是惹帅的这把的一闪没有太多的去像宁王上一次的 BO 在那样去使用，不用预判他，不搞花里胡哨的， 对吧？但是这个局势其实对滔博来讲就是放弃杰斯的强势期，杰斯这个装备就没有梦想了呀，没有强势期了呀，就是放弃这段时间，然后发育吧。这杰斯选出来现在宣告失败了，但是还好，这把是叠黑切的了，对，他是帮 Loken 去破甲的了。有两个兄弟现在可以尝试撑起门面，这两兄弟现在发育来讲，吸血鬼惨了点，但 Loken 还行 ，Loken 是团队的顶梁柱，顶梁柱了。现在所有的资源其实前面都倾泻在他的身上。是。今天这一局游戏进行到17分钟的一个时间段啊，下一条的龙会给到滔博，这把游戏胜率上面补充很高，因为在这段时间，而且男爵刚升的时候
IG 可能还是要找野区的一个作战机会来了，冷战这波，但对方是有个控制守卫，所以 IG 没有视野的一个先手的资讯，所以不敢先手。对，而且这个时候好在就是杰斯这个出装，他几乎避免了跟塞拉斯对线的时候再被有机会单杀，因为确实现在塞拉斯单线领先是挺多的。雪球上面来说，可能可以延缓一下副局去滚啊。嗯，副局的出装，我觉得太保守了。就其实护臂可以放着嘛，是他护臂放着先出，他可能是想出卢登先搞出来啊，因为卢登对塞拉斯的提升其实是很大的。主要他又来了军训组合 Q 大扔的随意了一点，知道了。但是这个时候焦闪换了个位置，队友来了还是强行杀，这个军训组合确实不给你机会。熊熊这边过来勾锁失误了，熊熊再一个一闪大招炸回墙上，但炸的角度不是特别好，是大概推了一点点的一个距离。这边 TP 下来的一个 Forge 只是保护队友的一个撤退，这位置369也没办法呀。哇 ，Jacky Love 拿到中路的防御塔，其实滔博这段时间野区的防守，他们也投资了非常多的视野。其实这把两个队伍其实都是顶尖队伍，就是你从他回家的队员身上带的控制守卫量，就是看到对于两边都很熟知现在队伍的就优势方跟劣势方的解决的一个问题，就是野区的视野绝对不能给 IG 找到一个压缩视野的空间。是，但是这个无解的猪妹青藏影的组合还是在下路内塔找到了这波机会，而且这真的是不讲道理，不讲道理，绝望。这个、反应快了，已经很快了，他躲了两个控制啊，但是没办法，铁刺结束。而且就是后续这个做到的海克斯最后通牒，会让你这个大招的吸血没有机会弹回来。嗯，再把第三条风龙打了，嗯，赶紧刷掉。宁宏现在就是，哎，现在全队伍应该就是土龙火龙，别给我水龙，是峡谷之神啊，求求你了，峡谷之神啊！这对 IG 来讲，又如这个晴天霹雳，没事，也不算晴天霹雳，风水好，风水好，这有如就这两天上海的天气一样，是，所以总让人心里没那么愉快，一直下雨，没办法，这雨季嘛，所以也提醒观众，我们 LPO 的这个雨伞已经在周边商城上线了。听说买了这个雨伞，你打优势局的时候，水龙的数目也会变少，啊、真的吗？玄学啊，防水，因为不让你看到水龙，但是说实话，现在对于 IG 来讲，他们这个阵容还是放青钢影单带的话，滔博就会有一定的发育空间，因为这个阵容青钢影不在正面，他们如果去逼大龙，没有人能够有青钢影那么优秀的开团。但我觉得他会尝试的，就是 IG 现在可以尝试的是视野有做到红区以后，就因为猪妹身上已经有狂徒，打一下男爵，然后去逼吸血鬼交 TP， 把 TP 炸到出来想开，这个位置绕过来了。齐刚影过来之后一闪中直接秒 Loken， 但大招把齐刚影大招躲掉了，这波能不能再接接不了了，正面的酒桶已经被击杀，而且侧面血鬼切进 Dragonlove 没有被切死， Dragonlove 这边二的血鬼会不会跳死，没有把他跳死的晒，正面是扛不住了，被血鬼收到，这波4-6就打了很高的优异，而且 Loken 靠着身上的盾盾再一次回到了战场，杰斯一旁兵中了宁闪现过来打出了方式的一个闪现，一丝血一丝血一丝血，有没有人能摸到他，短一点跑掉了，在这样的残局下，两边打成一换一。刚才最为精彩的细节其实是 Loken 的法力护盾挡掉了海斯做通牒，否则 Loken 可能是团战当中率先倒地的那一个。因为 Jacky Love 虽然没有被秒，但是他被吸血鬼打残了，主要还是369这波的 TP 位置是很好的，他是踢到了。哎，但是369这个位置可能又要被训。哇，这波没了，红绳给到，没闪现，没闪现。啊，一连打碎兵都不用，人头就可以打龙，这不可以开龙，这可以开龙。黄图的威力，黄图的魅力，我们来看一下这波正面，您的大招动到的是酒桶，酒桶应该要直接交出一个金身规避后续。青钢影进来的时候，哇，这个 R 被魔法护盾给挡掉以后 ，Jacky Love 往前压的位置，吸血鬼从左侧进场，找到一个腰带喷到，直接打残了 Jacky Love。后续正面战场的一个持续作战能力不够了。哎，熊熊这边一丝血。宁这边先不管他了，兄弟们觉得龙要紧，拉克斯 Q 到了宁，凤姐是有大招的，凤姐大招能不能救一下宁？宁下不下得来？宁好像下不来，但是龙队友应该是能拿到的，利用两个人的代价，换到了这个最强的 buff， 我们哈皮天长地久的男爵之力。啊 ，IG 这样换可以接受，可以接受，可以接受。而且他们的中单塞拉斯这波
有龙 buff 的话，一会儿还是可以适当的带一下，还能执行131，对，还是可以适当的带一下。哦，这把凤举可以，他觉得卢登走的时间要有点久，就是现在出卢登确实，因为他已经没有拿回蓝的那个兑现价值了，所以他现在去上一个巫妖。我是觉得他还有另一个思路，就是巫妖单线强。啊，对，推推拆塔也强嘛。他我觉得 IG 的思路也很清晰，就是131这个阵容如果硬跟你拖下去，那确实会给西贝尔吸血鬼机会。是，但是还是走一定的这种单线装备的话，一会儿跟你131带，那滔博应该是最难受的。就以 MSI 我们说的第一赛区 G2 对吧，拿下了胜冠帝，就他就是最符合五大摇摆人131的这个打法。我觉得 IG 这一场在 9.1 版本，这是这个打法最后的荣光，因为 9.12 摇摆人一定会出现很大很大的变化，主要还是塞拉斯跟瑞兹两个英雄一直在提，先把线顶出去。滔博这边也是抱团防单带吧，这就是只能抱了。滔博知道现在我给你131起来来不及，现在趁上下兵线还可以，我中路要强拆。滔博这个指挥也是做得非常的果断，硬落后了，但是位置是被抓到，有踢来看一下正面，偷一个吸血鬼大招，宁的甩狙被护盾挡掉，洛克这个时候没有护盾，宁再进场，我们观察一下洛克的位置，洛克的位置还可以绕到了侧面，而且等下第一线不大敢进场，39进场之后自己血量非常的低，洛克还在输出，洛克在这个口子里输出先倒，洛克这边还活着，但西维尔一个人没法解决那么多的残血吧，洛克一个人还可以继续作战吗？护盾又挡了一个技能，但是这个已经飞起来拿下了这个人头，虽然他死前是下葬掉了 Forge， 但这一波没办法呀，主要还是对方的这个 TP， 你上一波团战惹血还是直接从下到下路的内塔拿到中路去夹击，那一波369交了 TP， 所以这波虽然惹血他在边线，但他有 TP 绕过来的一个位置，主要您他的优势，猪妹的一个版本价值，他能在前面一直压缩你后退的一个位置，而且另一点就是确实在装备上有落后，是刚才吸血鬼跟西贝尔已经打了足够多的 AOE， 但是你会看到 IG 吸血鬼的重量，对吸血鬼这一波，他这104刀如果变成同样的189刀，他多了一个复发宝珠，哪怕是他现在想出比如说鬼书对吧，他多了一件装备，这一波团战都还甚至有悬念，所以这也现在在场面上来讲 IG 虽然是领先到了10000块啊，但是滔博这个阵容依然是有追梦空间的，这局是这波是猪妹先跟 Forge 配合，Forge 是偷了吸血鬼的血丝瘟疫进场，但自己其实扛了很多伤害，但宝蓝的救赎很到位，把 Forge 的血量压到可以第二次进场，而惹血打得很聪明，他现在隔着墙先一个战术横扫减速以后，等待 Forge 的一个位置，确定金身可以进来再打一段控制的时候，他在跟着 JK Love 打第二波的一个进场，就整个 IG 这一波他没有莽，他是使用了多次的一个进场去发挥他们阵容，而且 JK Love 把卡莎的这种偏刺客的特性发挥得非常好，是他是藏到最后然后R到了 Loken 脸上。 JK Love 这一波出装其实我觉得很喜欢，就是一般来说走魔切的很多后面会去补纳什想进化三件然后再补金身就是走回AP 有点偏，就是双修 AP 卡莎的那种打法，但是他很早的出了小影魔刀，大家回想一下上路中路那波团，他如果没有那个小影魔刀，他就挂了，他已经是被吸血鬼直接杀了，因为他身上其实是有一个非常高额的补刀赏金，再加上击杀赏金，他现在人头是值1000块，这个眼直接是插出来了，滔博在蹲的位置，现在对于滔博来讲，守住高地是唯一的希望，而对于 IG 来说，继续利用单带的拉扯。开大想抓德赛，侧面的位置兄弟先帮德赛截一下对面的追击，三六九反而留住，这一波没抓成功，那可能游戏要结束了。虽然说本能飞进来，漂亮，点掉了一个光辉，这波 JK Love 看起来没有人可以挡了，但是 Loken 有一个很高的一个盾， JK Love 还在做输出，以魔刀最后出发没有救回自己，但是队友跟上了，冷战这边想要切 Loken 冲的有点猛，卡在对打，但是风景一定的滑上来以后，宁王最后用猪妹顶着防御塔的伤害，把 Loken 给击杀团灭，最后造成我们恭喜 IG 追回1-21-1了呀。但我是觉得滔博最后的处理啊，第一波我能理解，因为你抱团防单带嘛，第二波硬去抓我不太理解，因为毕竟西维尔阵容对方想上高地没有那么厉害，没龙 buff 的情况下，对面刚才 TP 也都没转好，没有那么好上高地，但是滔博是硬去跟对面接了连续的两波团，那最终我们恭喜 IG 1-1，双方来到决胜局。今天这一把 BO3 确实也是把我们第4周的 LPL 点到了一个高点了，就是现在
两个队我觉得在今天的对决来说都是状态上面来说我觉得都是不错的，而且就客观的说两个队伍也都是我们洲际赛的参赛队伍。对，我会很开心的一个点是因为我也解说 LCK 对吧，就 LCK 现在、嗯